有你在，助我脱困。哎，对了，景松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咱们俩实属一窝，都做了一千年主。你别以为换个模样我就……你这皮囊倒是似模似样、啊，怎么一动起来就惨不忍睹？你，你转过去。 别转过来，等我学会怎么走路，你再转。过来。 素贞啊，你以千年修为化作人形，容色已是人间极品。有了这皮囊，要想提升修为便容易多了。你要知道，吸一人精血，便可以打住打住。我苦修千年，从未走过捷径。当年蜀中大旱，观音大师用杨枝甘露播撒人间，这才为我开了灵智。我如果为了提升修为去伤害性命， 那岂不是辜负了观音大师的救命之恩？我如今修得人身，这就去观音道场，追随他皈依三宝。紫白素贞是峨眉山上一条白蛇，幸得菩萨以仙露点化灵智，如今终于脱胎换骨，特来谢菩萨再造之恩。弟子愿摒弃红尘，皈依三宝，望菩萨成全。 你尚未入红尘，又谈何弃红尘呢？弟子困惑，还请菩萨指点。你可知众生入道，为何先修得人身？弟子愚钝。人有七情六欲，要体验诸般诱惑，学会克服、放下、悲悯，才能脱离凡尘，修得正果。 白蛇，你且去吧。观音大师，弟子将去人间历练，磨砺道仙，希望能够修行精进。 哎、不给你娘子多买几只啊！啊，来来来，您看看，您看看。哎，看看哎哎轻点轻点，要不我你！让你看会儿摊子，你活都给它丢了。哎，你笑什么笑啊？不要脸的小妖精你！你如何得知我是妖精？莫非你也是妖精？啊、你才是妖精！你全家都是妖精！啊、你说我是妖精、啊啊啊啊、你真是又在。 我们一家哪有你说的那么厉害？再说了，我那一窝也就修炼出我一个妖精。啊，你还什么？还关你什么事？这女子真是不走，你看到没？你不动不了神，就这样。看你看你，只看你。妖精好像是骂人的话。他们说我穿衣打扮与他们不一样。出来人间，我还是不要显得太与众不同吧。 一诊一两年，好大的口气、啊！是啊，哼各位可是要看诊？你谁啊？凭什么在爷爷我的地盘上看诊？在下许仙，是一名大夫。 行。哎，你们有谁听说过他吗？谁啊？没有,啊没有。我告诉你，任何人在这里看着，那都得看我们神农堂愿不愿意。既然都是杏林中人，那便各凭本事吃饭。我看你是敬酒不吃，你吃罚酒。给我打！啊、哎哎！你懂武功？不懂。不过你这脉象紊乱，热气不衡。 即便是个孩童，也能轻易将你制住。<laughs> 我问你啊，你是否经常上半身热，下半身冷，腿部浮肿，胸闷气短？你怎么知道？我们东家说了，我面色红润，能活到九十九呢。你的面色是不错，不过这并不是什么好兆头。你这是患了心脉瘀阻之症，若不及时治疗的话，怕随时会。 拼命维护。大哥，那我该怎么办呢？这可怎么办呢？啊、大夫，许大夫，许神医，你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刚才小的永远不识泰山，你就告诉我这该怎么治啊？是啊，大夫，哦、看见没？先敷枕巾。哦，给。又、啊、不知道这次会不会有大夫来替管。 谁那么不自量力啊！我跟你说啊，许神医在这儿可是华佗在世啊。自打他在这儿摆了以后啊，辩证论药，你可是从来没输过。就是啊，走，咱看看去。走。华佗，想不到在临安城居然可以见到转世下凡的那一仙大人。这些年修行，我倒也悟到一些岐黄之术，何不拜访他老人家，求他指点一二呢？ 您去拿药吧。慢着，<唉>这位病人喉间有痰，胃寒无汗，分明就是寒咳之症。<coughs> 这医书中有载，寒咳之症需发散风寒、宣肺止咳，得用补药。可这济世堂的方子，开的都是清火降燥的寒药。寒药<有>，这不是草菅人命吗？是啊，谁草菅人命、啊？ 我说是哪位高人在这里大放厥词？不过是一个现学现卖的家伙。许神医，许神医，最说他着几只啊治好了不少顽疾。你还敢说你没开错药？ 这医书上白纸黑字写着药方呢。尽信书、哦、不如。哎呦，哎呦，徐大夫，疼疼,疼啊！疼就对了，您是肋骨有伤，这才是病根。啊是是啊，徐大夫，前几日做工不小心从房上掉了下来，把肋骨给摔伤了，这不。 这不一直在咳？你这咳嗽不是热咳，也不是寒咳，而是伤咳，就是因为伤到了肋骨，肋骨又伤了肺，所以才会咳嗽的。那些说什么热咳、寒咳的大夫，真是误人不浅啊！啊！谢谢许大夫，谢谢许大夫。 声音，帮我也看看吧。哎呦，我们先来的，<对>我们家老爷先看。大家都别着急，<对>排好队，<对>来这边看着身为医仙，不是应该虚怀若谷吗？怎么如此张狂？再说华佗，话我见过的不是这般模样呀。 我一心向佛，只愿皈依三宝，绝无害人之心。妖孽，妖孽，妖就是孽，何谈皈依三宝？你们这些妖孽，靠着歪门邪道提升修为，还不受死？把你背没后。 才入定，你看到什么了？弟子刚才正在斩妖除魔，只见那妖孽突然化作佛祖的模样，想要迷惑于我。你迷于表象，又如何分得清是妖是佛？妖就是妖，佛就是佛，何须分辨？心怀杀意者。 为僧也会执念入魔，能持善心者，为妖也可修得正果。为师近日心绪不安，观天象，南方显露荧惑守心之形象，此形象必有千年妖物降临临安城。这里有两件法宝，为师今日赠与你。 紫金钵能助你收妖，辟邪禅杖能感应到杀气、怨气，自行追寻妖物，为你示警。这是为师要你记住：辟邪禅杖不动，你绝不能动。弟子遵命。 阿弥陀佛，我佛慈悲，能渡者不少。 急死我了！哎呀，你急什么呀？我这才出去一小会儿吗？您没被人认出来吧？哼，本小姐亲自出马，怎么可能被人认出来呢？小姐，您这次帮了许相公这么大忙，他一定会十分感激你吧？那是，多亏我扮庸医。 来衬托他这个临安小华佗 <laughs>、哎，那许仙居然冒充华佗本师，与人合谋耍把戏骗人，真是可恶！若是不给点惩戒，怕是不知悔改。如意妹妹，浩南哥哥回来了。哎啊啊啊 可算是回来了。今晚你当值，若是迟了，我得扣你工钱。我回来晚了，还不是为了给你买这个陈记酥油饼？你每天都说想吃啊。陈记酥油饼，那可隔着好几条街呢。小姐，你随口一说，人家就上心了呢。多嘴。其实这也没什么，倒是你今天扮成贾大夫的样子，有一点儿聪明绝顶，对不对？拿什么谢我呀？一盒酥油饼就想把我打发了？ 给我看，赚多少钱？嗯，嗯。哎小姐！注意谁。谁推我呀？小姐，是你自己没站稳。那你怎么不扶着我呢？啊、这簪子都裂了，我让我爹卖了你。 坏了，可以用花来代替的吗？我又不是村姑，来这种野花，给你。